It's a mindset shift. Happiness is the key to success. Stardust in the building. Let's go. Oh, what a feeling. This happy, happy feeling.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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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I can't explain. This happy, happy feeling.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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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Oh, what a feeling. What a feeling. This happy, happy feeling. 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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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ppy. I can't explain. 欢迎收看浪儿 DIY， 如果你喜欢影片帮我点赞订阅加分享哦。 OK， 欢迎收看这次浪儿 DIY。 那这次要做什么呢？哦，来大家去看一下。哦，那这一组来讲的话，他不知道为什么啦，哦，撞上车之后，我大概如果说车子可能某些原因不好发动的话，可能发个一两次，哦，他就变成没电了。哦，那不管有没有装保护板，哦，甚至我加了一些延时装置，让它快速充电，它还是一样有问题。迟尾了哈，那这个是找到二线品牌的电池蕊，哦，那这个电池蕊来讲有85 AH 的，哦，当初买的话是100 AH 的，可是呢。这个是拆机件，哦，也就是说二手品，哦，那实际上车测试来讲的话，这一颗来讲的话，我觉得根本不到50 AH， 因为大概我连发个几次电来讲的话，我就是车子来讲连发动大概连发几次它就没电了。哦，然后我用那个12V 的抽油泵浦来讲，大概用个两三次左右，它就又没电了。哦，那当然我有用保护板，大概低于11V 以下，哦，它就会断电了。那现在在充电中，充电是很快的。哦，你看它很快又充饱了。现在在均衡充电中，哦，那充电是很快没错，可是问题来了，它就是没有那么大的电力，哦，所以说我才又另外买新的电池蕊来组合。我原本是想要用做一个盒子来装这个铁锂电池，哦，但是后来想一想说要用保护板，要用一大堆有的没有的，然后要做测试，哦，啊，所以说为了方便。哦，我直接用 3D 列印机，然后做了一个骨架，来把这个铁锂电池给组合起来。那组合起来只要好搬运就好了，简单就好了。哦，所以说影片开头你看到的就是说我用 3D 列印机在列印这些骨架的部分。那现在我就是要把这些骨架的一些毛边啊，然后孔位啊，该修整修整，然后用螺丝把它组合起来。我们看 DIY 去。
otra vez me dio por pensarte. Me pregunto si vuelvo a verte. Me dieron ganas de llamarte, rogándole a Dios que contestes. Y la verdad, después de ti todo está normal. Mentí diciendo que estoy bien, que no está tan mal. El que tú ya no estés aquí, me mato viendo tu perfil. Como el pasado eres inalcanzable.那一小段你有看到齁，就是说我有用冷启动前齁，就是说未发动前的电压，然后按下我的车子电源之后齁，整个车子开始通电以后齁，它电压压降了多少，然后到启动完汽车电压多少，然后再让它开始怠速稳定的充电电压是多少，让大家去看。那你如果要看的话，我不知道上传以后的画质如何齁，你可能要把它按暂停截图，然后放大去看才看得清楚说那个我平板电脑上面显示的数字。就是大概解释一下锂铁电池好处，就是说它来讲的话就是说放电很快，充电也很快齁，这个特性来讲的话我就蛮喜欢的齁，那与其说放电快，应该说它放电大齁，所谓放电大就是说它能够在瞬间来讲的话只要你的电量够的话齁，然后它就会去达到你的电器的所需求的电量齁，这是锂铁电池的好处齁。那你如果是铅酸电瓶来讲的话就没有这样的，铅酸电瓶它的电量多少它就会持续稳定的放，比如说比如说电钻好了齁，充电电钻好了，这个很多人都喜欢 DIY 的人都会知道的齁，充电电钻来讲你用锂电池齁，跟锂铁电池跟铅酸电池它的特性就不同了齁。那你如果是使用锂电池来讲的话，我用锂铁电池来解释好了。你用锂铁电池来钻东西的时候，你会发现说一直钻一直钻，钻到最后齁，没有电停止，你才会发现说它已经没电了。那你用镍镉电池，也就是说我们讲传统电池来讲齁，去钻它来讲，它快没电前就会你会觉得非常的没力齁，这就是铅酸电池跟锂铁电池的差别齁。如何，因为我不是非常专精这一部分，我只是把我的知识分享给大家齁。那你需要再更专精的资料的话，你可能 Google 自己去爬文一下齁。那我这边大概解说一下大家比较常遇到的汽车电力这一部分的一些问题，现在人不在车上哦，所以说我大概我大概这样解释好了。很多人会问说他自己加装电压表，那电压表到底要显示多少还算正常，显示多少不正常哦。我这样讲好了，现在大部分的车子，除非你是用你是非常老的老的老到好几倍的车子哦，纯机械式的车子哦，那个部分来讲我就不多做解释。那你如果是近代的车子来讲，都是已经有 ECU 电脑车子的，那你有 ECU 电脑车子来讲，你自己外接电表自己在观察说车子的状况，充电的稳定的状况来讲，你必须要去扣除你车上所有电器负载的压降，还有你牵那条电线过来的电线的粗细的电阻齁，那过来的电力呈现出来多少。比如说有人看到 13.2V 好，实际上你去发电机那边量的话齁，或者说实际上你用三用电表量的话，它又是不一样的电压显示的
哦，像我们影片前面那一小段来讲的话，你看到我的用三用电表量是 13.1 好了，可是呢我的电脑 ECU 显示是 13.5 哦，或者是更高，我忘了哈，就大概这样的一个数字。那你如果说是你用三用电表量电瓶来讲，你看到是 13.7 哦，或者 13.5 哦，可是你看 ECU 它读到的电压，电瓶的电压哦是 14V 哦，这就是说很多人会有一个误区跟盲区的点所在的。那所以说你如果说你要观察说你的发电机有没有坏哦，或者说你的电瓶有没有问题，你要去接电压表去看的话，我通常建议你直接从电瓶拉一条拉线出来去观察哦，你不要说从点烟器接一个可以光看电压表的那个，只是个大概哦。那你如果说要这样看的话，你就必须要去扣除掉那些车上所有电器负载的压降哦，然后你接线的那个出气的压降会产生到呈现出来的数字哦，去加总累计上去才会呈现出你电瓶真正的电压。那再来还有一个盲区是，我们车子启动以后，你的车子是有两个重点的，一个重点是你的发电机会送电过来给你的电瓶或者说电池哦，也就是在充电当中。再来一点就是说你电池跟发电机会互相去配合放电哦，所以说你要去看它的一个稳定度如何的话，我还是建议你用 OBD2 1N327 OBD2 的晶片哦，去读取你电脑行车电脑的记录出来看，这样才会准确。我每次存档以后，它这个这一台是也是索尼的平板的，可是它没有办法完整的记录出数字出来，每次我按存档完之后，它像这个它就会显示错误了。哦，你看这个，哦，我手指的这个是发电机的，发电机出来的电量哦，也就是你 ECU 读取到你发电机磁场的发电量的电压总数哦。那另外一个是看你的 VPNR， 你电池直接连接到你 ECU 的电压是多少，它读出来多少数字才正确的哦。那不管你要接什么样电表，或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去看你的车子的电量的正确与否哦，我还是那句话，你直接读取你 ECU 的数字出来看哦是比较好的。为什么呢？原因只有一个啦，你车子上面出现什么错误哦，或者是说零组件有什么问题哦，全部透过你 ECU 电脑去发出指令发送出来的。你的电压多少哦，你的电池电压多少，发电机的电压多少哦，你的 ECU 读到的数字是多少，跟你实际两个数字是多少是另外一回事哦。怎么说呢？我这样讲好了哦，你有时候你在看充电电压来讲，你在看你的电压表哦，之前有车友哦，他也是用锂铁电池，然后他看到他的电压一直都在 13.8V 就是上不去。哦，那他一直在问说那个正不正常哦。那我要讲的是说没有错，你看你的电压表是从电池接电过来 13.8V， 没有说正常，因为锂铁电池最高充电压最高就是 13.8V， 不能再上去了，因为再上去你的电池可能就已经坏掉了哦。那可是你的电脑读到的电压是 14V 左右哦，这样懂吗？哦，那你的发电机的电压是多少？如果说已经充到 14.1 或是 14V 左右的电压来讲，你的充电电压通常是在 15V 到 15.3 这之间哦。那你的如果说你的发电机的电压哦，我现在讲的都是看 ECU 电脑数字哦，你的发电机电压如果都是在 15.5V 以内哦，都在 15.5V 到 15.3.2.4 这时间来回波动的话，那代表你的电瓶一直在充电当中哦，一直要让它降回到15V 以内哦，这样子来讲的话，你的电瓶才算完全充饱，而且你其他电力来讲全部靠发电机发电出去都够用的哦。那你如果有一些电器用品需要高负载的，比如说冷气、风扇哦，比如说大灯那些高负载，你一打开来的话哦，你会发现说你的发电机电压的波形会往上飙，可能又马上又跑到 15.5V， 然后这时候你的观看电压表来讲，你的电压会降下来一点点，然后大概一小段时间又会再慢慢的回稳回去哦。那这个就是说大家常常在问说电压到底要几伏特才算正常值。通常来讲的话啦，传统电瓶我自己在观察来讲，除非说非常好的电瓶齁，才有可能达到 14V 以上齁，要不然一般来讲都大概 13.8 左右齁，就是比较正常的齁。我说指的是你拿电压表或是拿三用电表去量电压，那你另外从点烟器或者是自己从保险丝座去接电线出来，然后去看着电压表，那个就全部另当别论了哦。那所以说你要判断你的电瓶好坏或者是发电机好坏，还是一句话，接一个 1N327 然后去读取你车用 OBD2 的讯息把它给读出来，然后看你的行车电脑里面数据，就才是比较准确的哦。那我从以前 T2 来那时候就一直用这个方式哦，在观察车子状况哦，包含前一阵子包含我接手这台 Escape 的时候，我曾经看到发电机发电量到 16V 以上哦，那个就不正常了。那时候我一马上发现有这个问题，我就马上把发电机换掉了啊。如果再不换掉的话，可能常常就是灯泡烧坏了哦，电池烧坏了，或者其他的车用的电器用品去烧坏掉都有可能哦。这就是说用车来讲的话，一个保养的小知识啊哦。那这一集就分享到这边，如果你喜欢影片按赞订阅分享。